也就是说，从您父亲80岁大寿那天，他忘记买菜喝酒回来之后，你们一直处在这种冷战状态。对，我回娘家了。我去叫他，叫他不回来。您在娘家待了多久啊？五年了。今天要给大家讲述的是一对年迈的老夫妻，李先生64岁，黄女士62岁，已经到了晚年的一对夫妻，不在家好好享福，为何要来到这个舞台呢？原因还要从李先生喝酒说起。说我喝酒。哦，说你喝酒。哎，啊，那你喝酒吗？喝的。喝啊。哎，是天天都喝呢，还是隔三差五的喝？基本上天天喝，喝个半斤多一点。64岁的李先生这辈子没有别的爱好，就喜欢喝酒，几乎每天都喝，一日三餐除了早餐，每餐都要喝上半斤白酒，是一位名副其实的大酒鬼。而夫妻俩的矛盾就是跟李先生喝酒有关。现在妻子黄女士已经在娘家住了5年没有回家，丈夫李先生多次劝说想让妻子回家，但都被黄女士拒绝。那么又是因为什么让30多年的老夫老妻闹成这样？事情还要从李先生的岳父过大寿说起。也正是因为这件事让黄女士刻骨铭心。这次呢，因为我是永远记在我心上。哎呦，这么大的劲儿！因为什么呢？是我父亲做大寿，当时大寿，我叫他去买菜。我说今天晚上的家里都亲戚朋友都要过来的。好了，他一去啊，早上10点钟出门，我到3点钟都没看到他的人影。岳父过大寿，亲朋好友都要聚到一块给老人祝寿。黄女士作为家里的老大，自然要张罗一些事情，于是就让丈夫李先生去买菜。哪曾想这一去不要紧，足足等了一下午也没见丈夫回来，亲朋好友都在等李先生，直到宴席结束也不见李先生的踪影。难道失踪了？那老丈人过生日怎么当时没回家呢？因为在路上碰到朋友啊，一起到他们家里喝酒。喝酒去了。喝酒去了。原来在买菜的路上碰到了酒友。嗜酒成性的李先生借由酒局完全忘记自己出来是干什么的，直接到朋友家把酒言欢。爱喝酒的人都知道，这酒瘾一上来，那是谁都挡不住。李先生在朋友家喝得5迷3倒，那是相当尽兴。岳父过寿这件事已经被酒精抹掉了，完全不记得。这时的妻子黄女士一直在家等着丈夫回来，心想这让她去买个菜，怎么还失踪了？直到半夜才听到丈夫回来的声音。和尽兴的李先生进屋就大喊，走到家里就大声喊喽：“我回来喽！你回来，你回来！”我想想，我一生气，我也不搭理你，对不对？然后到我耳边又来说了：“我回来了，你为什么不理我？”那这时候我问他了，我说：“叫我理你，我今天叫你干啥去的？叫你买菜，你买了个人呢？”岳父过寿，丈夫买菜半路失踪，去跟酒友喝到半夜才回家。这让黄女士非常生气。面对醉醺醺的酒鬼丈夫，黄女士只是用了不理他来表示对丈夫的不满，可有错在先的丈夫却不依不饶，反而嫌弃黄女士不理他，甚至还要对他动手。干嘛？我跟朋友喝酒喝不来的。还要你管？你管得太多了，你再管我们离婚吧。哇塞，我想这完了。还要这句话还好了呀，后来我说你要离婚，你怎么想得出来的？你自己错你还想得出来？你再烦还要动手了。性格温顺的黄女士见丈夫要耍酒疯，不敢和丈夫顶嘴，只能忍气吞声躲到一边。其实这种情况已经不是第一回，李先生每次喝酒回来耍酒疯，黄女士最多就是不理他，从来不和丈夫吵架。但这次让黄女士忍受不了的是，自己父亲过寿，作为姑爷却半路失踪，和酒友喝得酩酊大醉，从哪方面都说不过去，并且还对黄女士说离婚这两个字，这也是让黄女士伤心的重点。所以经过这件事后，黄女士一气之下回了娘家。也就是说，从您父亲80岁大寿那天他忘记买菜喝酒回来之后，你们一直处在这种冷战状态。对，我回娘家了。我去叫他，叫他不回来。您在娘家待了多久啊？五年了。黄女士在娘家一待就是5年，在这期间李先生也多次去找过黄女士，但都被黄女士给拒绝。由此可见，黄女士这次是真生气了，不给他点颜色看看，她真是不知道悔改。但在这5年期间，
黄女士并没有对丈夫不管不顾，而是每天都回家一次，给丈夫洗衣做饭，打扫卫生。为了不让丈夫看见自己，每次都是在丈夫下班之前把这些活做完，然后再悄然离开。他人不在那，我回家，我把事情搞好以后呢，知道他有病症要回来了，我就溜回来。等于您父亲过80岁生日到现在，你们夫妻两个人分居了5年，您就是白天到家里打扫卫生，打扫完卫生您就走。对，给他烧好以后，我到5点钟我就不想见他的人。那你还给他烧饭呀？我们那想想总是夫妻一场嘛。善良的黄女士秉着夫妻一场，不忍心就这么抛下丈夫不管不顾，每天都要赶着丈夫下班之前给他烧饭打扫卫生，一直坚持了5年。在这5年期间，一个人过日子的李先生把家里搞得一塌糊涂，不得已才来到这个舞台，想请求老师们的帮助，劝说妻子黄女士回家。而黄女士也明确表示可以回去，但有2点要求。第一是让丈夫在众人面前诚心诚意认错，第二是喝酒方面也可以喝，但必须少喝。这两个条件听起来并不难，也不是故意刁难丈夫。那么丈夫能满足黄女士的条件吗？我回去可以啊，那就是叫他今天叫他承认错。哦，只要他认错就行哈。对，叫他承认错，在这么大的人面前。我来一次承认一次错。你以前没有这么诚心啊。哦，这是较着劲的啊。你认不认错呀？我可以认错的。你哪儿错了呀？专喝酒，以后就不喝了，我改掉了。他不喝我也不相信。对，但是少喝一点我还是同意的。毕竟这么大岁数了，该收手时就收手吧。黄女士对丈夫冷暴力5年时间虽然有些残忍，但也可以理解。面对这样的大酒鬼，真不扎到肉里她还真不知道疼。这回终于知道自己错了。黄女士见丈夫承认错误，自己也忍不住的声泪俱下，多年的委屈终于释放出来。这么大年纪了，你怎么说出口啊？那我来跟你说，我不是在家里错了吗？你再想想看，对不对？这么几十年来，小孩子从小你一直到现在，你家里不管不问，对不对？哪一件事情你做了，你就上班下班，我也没有怨言，我也想上班的，对不对？我也不没来说你，是吧？现在儿子都成家了，你把我一个人甩在家里，你自己想开，你叫我什么寒心？是不是要很寒心？你不说这个2个字离婚，我绝对不会做这个事。就我辛辛苦苦对你一辈子，你对我不好就得了，最后你还敢休了我。对，黄女士辛辛苦苦为这个家任劳任怨，结果却遭到丈夫提出离婚，这是让黄女士最寒心的地方。平时不愿说话的黄女士在这个舞台把多年的委屈说了出来，心里也会好受一些。这时坐在台下的涂磊老师给予黄女士最高评价。类似于像你父亲80大寿他下落不明这种事儿，应该不止发生了一次，只是今天没有在场上隶属而已。其实从某种条件下来说，在这4年零10个月当中，你的日子比他的日子要难过，你至少还有家可回，他是无家可归。他的父亲现在很年迈，如果父母不在了，也就是说娘家不在了，你让他回哪去？有人说可以回儿子家，但这恰恰是这个女性的优秀之处，她没有选择住儿子家，因为那会影响儿子的生活。所以想来想去，她往哪儿去呢？只能往自己年迈的老父母那儿去。而一个已经出家了这么长时间的一个女儿，这么大年纪还长达4年零10个月住在自己的老父母家，说出去是不光彩的。你的爱已经到了最高境界了。涂磊老师的话句句说到了黄女士的心里，给予黄女士最高评价，达到了爱情最高境界。而对于李先生来说，虽然今天承认了错误，但不能光动嘴皮子，还要用实际行动来表达。俗话说得好，婚前是恋情，婚后是感情，多年的老夫老妻要说没有感情谁都不信。所以还是劝黄女士跟丈夫回家吧，毕竟这么大的年纪了，还有几年的大好时光，别让他这样白白浪费了。经过老师们的劝导，两人又会做出什么样的选择呢？好，最终黄女士原谅了酒鬼丈夫，并同意和丈夫回家。
经过这件事后，我估计李先生不说是痛改前非，但从之前的半斤白酒减到二两还是没问题的，希望他以后别玩失踪了。好了，视频看到这也该结束了，关于这对夫妻大家怎么看，欢迎评论区留言讨论，咱们下期再见。